职业某种行当要求我们的那种行为规范的时候，我们意识到我们是在做一个职业的要求。是。这和我自己，我最好，但是最高的境界是不是能把这两者融通在一块？一个方面又能够率性的把自己想讲的东西表现出来，有一种艺术感，同时也果然能够引起观众的这个热爱发酵。没错，对这个你看，我们就找到了哲学在现代对于个人安身立命啊。对，我觉得哲学对我的安身立命作用非常大。这些思考，比如说当年2战之后，很多哲学家，像是那个叫什么汉娜、阿伦特，是吧？就在探讨这种奥斯维辛集中营里的一个屠杀的一个工程师，一个工程师。哎，当然那是极端的情况，可是更一般的情况是，我也是个人，我不能丧了良心。对，你这个良心呢，是属于你这个灵魂，就是你有一个最基本的，就是比如脱口秀搞笑。对，我哪怕就是让观众乐，但是比如说我怎么着，我也不能拿残疾人开涮。对，这个有些对吧？因为有些职业你会发现，做着做着就丧了良心了。对，他沿着他这个职业的特性，他如果去到极致之后啊，人性他忘了。对，所以这就是你看每个人你离不开，你像呼兰，你肯定也有你的正义感。是。我其实觉得我这些年当老师啊，就是你从你当学生的时候，我反正在武大讲课还算确实这几十年都还是比较有名气，对吧？大家伙太火了，满坑满谷。但是我老说，我有时候在讲为什么我会自己，我觉得我讲课还讲得不错，受学生欢迎。我后来经常会说这么一句话，我说一个老师站在讲台上，如果他首先不能感动自己，他就不能感动学生。所以我每次讲课，我都跟第一次状况一样，我都处在一种。我只要往讲台上一站，我就能够进入到一种这种完全就是我虽然我说底下观众多少对我来说有一定影响，但是不是绝对的，对吧？有时候对我来说，哪怕空无一人，只要我家里面有一个人，只要他是个人，我就能进入到一种状态。因为我觉得我首先忠实于我这样一门学问，我这个职业要求我做的事情，对吧？而这个事情就是我热爱的，所以我首先得感动我自己，然后就可以感动别人。同样，很多大学老师为什么你在听他讲课就觉得好像是照本宣科啊，什么这个听起来味同嚼蜡，就是因为我觉得他不能感动自己，他从里面没有快感，他在讲课里面他得不到一种感受，是吧？哎呦，所以我觉得真的，我每年一直到今天我都快70了，我每次只要一站在那儿讲课，我就能进入状态。哎呀，我觉得我始终我觉得我很热爱他，所以这样我实际上就把我个人的这样一种兴趣和我这个职业要求我的操守。我觉得就很好的结合在一块，所以子超刚才想说什么？我觉得这是一个其实挺难得的一个状态，因为我觉得现在大部分人是觉得自己的工作没意义，对，他把工作跟自己的，就他在工作中或者在那种工具人的状态下，他找不到一个意义，找不到一个快乐的源泉，就怎么能把这种。身为工具人，就从这种你尽这种社会属性这个责任的这个同时，你能从中找到意义，找到快乐。其实这是这个我是觉得怎么能从哲学中去找到一些灵感。这个确实，对，这个是我觉得挺重要的。这现在有个词儿叫专业激情主义。对，您说这个，我觉得在咱们武大挺有名的。哎，武大老师好像，当然别的大学都老师都好啊。但是我们那个时候记得，我也是，我记得我们是中文系有一个老师叫李敬一，李敬一老师宋词哎，对，讲因为我不知道他学术成就，我不了解哈，但是也是学生们爱听他讲课，就是因为啊，你看见一个人啊。特别有像很多我们圆桌派的那个这个观众啊，我有时候发现，你看我们请一些哲学家，甚至请科学家来，他们的反应也非常有意思。他们就是说啊，听不懂也爱听，就是看见一个人呐，眉飞色舞、激情满满的讲着他自己擅长的事情的时候，就你觉得他发光，羡慕。他本身当时那李金一老师，我记得大家其实去为什么？就是欣赏他的激情，对，他自己陶醉其中，而且我看主要是朗诵，对，他讲到满江红海，怒发冲冠，哇，是的，对，哎，你说那个师生之间，对，就好快乐。你知道，就说一个人能够，哎，您讲，我就觉得就是子超说的，就是这些观众，他就带入自己之后，他觉得说我天天在公司做 PPT，我也不爱做，
但还有人能做着自己喜欢的事情，虽然我听不懂，对，但是他这么热爱，我就羡慕，我也想像他一样能做点自己喜欢的事儿。对他们说你做脱口秀就是说等于自己找着了个自己的理由，就是说又是工作，还能谋生，而且呢又是喜欢，是，而且尤其是最近1年，我经常做其他事情，发现我也做不好，然后就跟周围朋友说，我说这些都做不好。我就只能做好脱口秀。他们说你什么时候学会 PUA 自己了？对，我跟你讲一个小故事啊，就是2017年，刚才还跟这个子韬说的，2017年的时候啊，10月31号，我跑到德国维滕堡教堂，对吧？那个是为什么？因为500年前啊，马丁路德在那儿贴出了95条论纲，开启了整个这个宗教改革，然后开启了整个西方现代化的这个最早的源流，对吧？那是功不可没，非常重要。当天我们上午去，下午默克尔也去了，对吧？德国总理当时的德国总理，当个德国我是2017年去的嘛，他是1517年嘛，隔了整整500年嘛，10月31号，那马丁路德的人，他有一句话对我印象特别深，是吧？他当年在这种极强的高压之下，他坚持他的观点。他当时在这个沃尔姆斯宗教会议上，面对的是很大的这种天主教的压力，以及这个神圣罗马帝国皇帝的压力。他当时说了一句话，他说最后一句话叫“这就是我的立场，我只能站在这里”，是吧？就他找到他的思想，找了他的地位，找了他的所有的这种生命所系，啊，所以我觉得其实任何一个行业都是可以做到这样，啊，所以我在讲台上我也总觉得这就是我的立场，我只能站在这，我可能干不了别的事情，啊，我觉得这个我能够找到一种快乐。人生说实话，各种可能性、发展可能性都是有的，但是你只要找到了一个属于你的，而且你觉得非此莫属，你可能会这一辈子活得很快乐，享受每一天，沉溺在我自己这样一种热爱、这样一种学术之中。然后我觉得这个同样，你像李金一老师他们当然也是，为什么呢？有时候我想，我们这个时代啊，说实话，自近代以来，尤其是科学发展，尤其是科学技术的这种长足发展以后啊，我们这个时代越来越没有诗意了。我们这个时代是个散文的时代，是吧？我们没有诗意。古代人不一样，古代人啊，不管是中国的唐宋时代人，还是西方希腊的时代的那个人，他都是生活在诗情画意之中，他都是诗情画意的。就是对我们来说，我们很难理解人怎么可以在诗里边生活，就像古代人很难理解你今天怎么可能在那种散文化的生活中间来生活一样的，是吧？他什么东西，你看希腊造型、奥林匹亚竞技会，这都是展示的。是吧？然后希腊的所有的文学，它都是用诗体，而且是合着韵，然后还奏着韵。它是诗歌乐舞四为一体。同样，你看唐朝那些诗人，他也是，他不是像我们今天什么床前明月光，疑是地双霜，不是这样念出来的，他是吟出来的。就像刚才你写李金一老师那样，对，是吧？他是吟着，而且他还是伴着舞步，他有时候还踏着舞步，他还在奏韵。这样一来，人的是生命的全方位的展现，这就不光是只是把语言，然后你用抽象思想来理解，你实际上是感受到是一个整个，就像海德格尔说的，一个天地人神四维度中间的一个活生生的充满生命的东西。刚才咱们讲就人的异化，就感觉人到后来得分开，对，分开，对。但是呢，在某一个时候似乎是全乎人儿。是合在一块儿的，对。你看这个柏拉图呢，他一方面是毕达哥拉斯那个学派受很大影响，他讲究要数啊，这个数字，但是同时呢，他是诗情画意。柏拉图就是他们那个对世界本源，我从哪里来到哪里去，他是像诗人一样。对。后来尼采的哲学著作写的也像诗一样。尼采就是要回到那个时代。柏拉图，他就认为后来的2000年，你就想他那是一种什么生活状态？对，你觉得？你子超说啊，我觉得我们是不是当代人容易怀念过去的时代？我看过一个电影，就是《午夜巴黎》嘛，就是伍迪·艾伦拍的，就是那个他偶然穿越回了这个20世纪初的巴黎，就是海明威那个时代的巴黎，他觉得特别好，觉得特别美好。然后结果他在那个海明威那个时代的巴黎，又碰到了想穿越回这个更早的法国时代那种法国巴黎的那个人。就是我觉得我们好像是一直会对过去的东西有一种，因为它已经逝去了，所以它有一种光彩。尤其是当我们现实过得没那么愉快的时候，就会幻想古代是好的。其实我觉得在那个时代可能也同样是也会面对我们现在的这种日常生活中的痛苦。
所以我觉得这个痛苦其实是恒常的，每个时代都会有，但是当我们去回忆的时候，它可能有一些光彩，我们能从这些光彩里找到一些安慰，我觉得就是这样。你的我同意，我其实也是想表达的，就是我就是觉得我们看到了还是那个时代少数人的诗情画意，对，就是对吧？就是如果说我们穿越回去，我们也是种地的水平，就是我们也成为不了柏拉图，我们也没有机会诗情画意。对，所以说其实我也同意你的意见，其实这也是我的感受，就是实际上啊，这个岁月的余晖啊，留下来的是那个年代最闪光的。对，每个年代，你像柏拉图这些人，这都是人中龙凤啊，是啊，这都是。哎，就像就是这个古今同义楷啊，就像这个王羲之写这个《兰亭集序》，我觉得写的是最好了，他也说的是最实在。你看，大概意思是我们一帮人去玩吟诗作画，好美啊，仰观宇宙之大，俯察品类之盛。然后到最后一想，总有一天会死啊，背负。然后他说，我为什么要写下来这个呀？就是说，一世不管多少繁华，多少美乐，早晚终期于尽。长寿是不可能的，不死是不可能的，对吧？然后说呢，我今天想我以前的人，他们发的也是这个感慨，后世的人看到我这篇《兰亭集序》啊，也将会跟我同一个感慨。但是有一点，我知道有一点不一样在哪里呢？就是我们整个环境的一个大变化，这个是没法比的。比如说，我举个例子，比如古希腊人，我说了，他们是在剧场里面长大的，我们是从小题海战术长大的，是吧？我们从小做题，我们这样一种像数学这样一种计算，它导致了我们这个理性最大的特点就是精于算计，对吧？我们一定是按照这个成本要得到多大的收益，我们从小就开始设计人生，都是这样的，是吧？我包括选择商业，选择什么学校，最后工作找什么样工作，它都是首先这样考虑，它充满了这种从小的这种数学的教育，这样一种计算，这样一种题海战术培养出来那种教育的结果。是，但是你是在剧场里边那种在诗歌乐舞里面氛围长大，你可能更多那种情感的东西会更丰富。但你最后打不过斯巴达就是必然嘛。斯巴达人他也不能说是这个了，只能说，怎么说呢？这个可以说啊，后来你可以更有例子，罗马最后征服了希腊，是吧？哎，对，这个确实，我们说文明不在于它是否强大，当然，野蛮还会战胜文明，关键是在你，因为我们每个人只能做一个人活。我们生活在什么氛围之中？而且是不是说当年希腊的这个雅典的这个民主制是不是说其实真正的这个有投票权的公民他也就是占人口的10%，七分之一。雅典就是说，当然各种各样的不同的统计数据啊，有一种说法就是雅典祭祀大章伯利克利这个鼎盛时期，大概它的公民人数大概就4.3万人，但是雅典所有人加起来，包括奴隶31万人，对吧？那也就是说只占1/7。那个时候的奴隶呢？他们的精神生活，奴隶他们没有任何救恩。奴隶在当时从希腊到罗马，他基本上不属于人，他属于在罗马属于物产法，对吧？他属于物，就跟你家里的工具一样的，他是没有，因为那个时代他是个奴隶制社会嘛，他那个很明显的吧。所以你看，我们也要看到时代的进步。对，那时候6/7都是物权的。对。但是今天你看，奴隶解放了，我们都获得了人的尊严。可是实际上，后来你觉不觉得，像比如说好多互联网公司的码农们呢什么的，他们又有重新被物化的这个危机呢？这才是最重要的。你今天这个比例都是对的，是不是？我觉得为什么比例是对的呢？基本上就是一个人管7，这个甚至是现代互联网公司基本上说一个人就是管7个人，就这是一个最完美的组织结构。20%、80%是吧？就说这个组织结构说一个人就是管7个，这是最好的。你看看这个比例是跟那个真正雅典这个又回去了。那6/7该怎么自处呢？我不知道，这问问张老师，我也好奇这个话题。你觉得他们活的就感觉拧巴吗？我觉得，你让我想想看，你自己好像在当年创业的时候，你没这个感觉。但其实也就是创业，就是他用很多，比如说钱啊，或者说这个职位啊这些东西来去让你获得一定程度的这个满足啊，就是说，比如说他给你规划一条你的这个升职路线，你努力没有这个路线嘛，对吧？他也没有说多少年能成为公民，但我们现代人聪明就聪明在这一点，
就是说你现在就是一个基础码农，那你过2年是一个高级码农然后你过2年其实有块肉在前面吊着。对啊，你一样嘛，这奴隶、高级奴隶、奴隶总监啊，是这一路这么上去。但这样子大家其实就是心里好受一点啊。但其实就是优绩社会的一种逻辑，它前面老有一个骨头，然后你觉得你拼命跑2下就能叼到那个骨头，它一直给你一个就像一个大饼吧，就所谓他们互联网公司说画大饼，其实就是画一个东西，然后你觉得跑2下，努力跑2下就能吃到那个饼，然后我觉得可能慢慢的会变成一种那个饼越来越遥远，那这个时候你还是不是觉得这个东西是可行的，就是那个人的工具性是不是还能坚持，就是一个疑问。那呼兰，你觉得有够的一天吗？有止停该差不多了的一天吗？就靠你自己能不能想明白这个事儿来去停，只能是这样。你要想追求这个，你永远可以追求起来，它永远给你创造各种你下一个级别想要去够的这个东西。而且人好像也是这样，就是你一旦有了好条件，其实你也很难往后退。对啊，对吧？就是你说我这个吃好的吃习惯了，突然让你这个吃差的，你又觉得不习惯。但其实它也是利用了你这个特性，来一步步驱使你去干活往前走。这个就可能是现代社会比那个时候更稳定的一个原因，就是这个组织结构分工其实只是更聪明。所以你这个青年人，你能理解中年人的辛苦，你特别能理解，而且我还能理解青年人的辛苦。就是刚才就是说，这些互联网公司天天就做 PPT 去干活写代码的这些朋友们，到底如何能感受到，或者像看到节目里面这些科学家一样说，我的工作是有意义的，我也想像他们一样。对，我不知道怎么去解决。所以我觉得特别牛的一种人，就反而是那种，比如说他以前是码农，他在北上广买了一套房，可能贷款，然后他突然就决定，比如说我把这房卖了，我回到县城买一套现成的房子，然后这边呢，因为卖了这个北上广的房子，可能还有一点这个积蓄，我把这积蓄放到银行里，然后吃这个理财的这个收入，然后我就把我每个月的这个生活或者我对物质的欲望限制在这个理财收入这点钱里头，就过这样的生活。他们就是有人说这是躺平的生活，但我反而觉得这是一种挺了不起的吧，正常的生活。我觉得就是他找到了一种退出的机制，就不是在这种单向度的社会单一的评价体系里，我还要跟着这个单一的评价体系一起卷，反而是我找到了另外的一种活法，而这种活法我觉得是对任何人都无害，然后我觉得是挺了不起的，由社畜变成人畜无害。对，而且我觉得后悔，但是我觉得后面会后悔。怎么会后悔呢？没有啊，他就说，我房子卖了。那你看前2年他把房子卖了，然后他就开始说，我要不卖的话，这已经是1000万的房子了，对不对？房子都回清了，房子回清了。他说那要现在吃利息，我又怎么着？这是个人啊，就是很奇妙啊。对，所以我觉得这个其实我们说了，刚才说这个奴隶好像是解放了，是吧？我觉得这个其实奴役状态也是一个相对的东西，它跟自由是个对立的概念，是吧？就是说，在很多方面，随着这个社会管理体系越来越发达，这个社会分工越来越细密，这个社会各种各样的高科技的手段，这个越来越发展，我们人到底是越来越自由了，还是越来越不自由了？这是个大问题。对吧？实际上，在我们到底是奴隶变成了人了，还是人在某种另外一种意义上更多的变成奴隶了？古希腊时候的奴隶是身体上外在的奴隶，解脱了身体上被奴隶的状态以后，可能你的精神上还在被什么思想和观念给奴役着。对，就是对，所以从这个意义上来说，经理总监，这就是思想上的奴隶。其实我们现在科技本身就是一个巨大的一个网络，一个枷锁。规训一个枷锁或者一个桎梏，对吧？他把你捆在那里边，你只能按在里边。而且随着科技越发达，人实际上越没有自由，人的自由越少了，你只能想一想而已了。科技越来越把你算得准的，就是我真的觉得就是说，这个科技有一个，当然有积极面啊，但是它的这个消极面啊，越来越需要警惕了。对，因为呢，它对你的这个大脑机制的研究啊，对，越来越深入了。对，于是呢，到最后你还真就变成了一个物，你是
比如说啊，现在这个扫这个各种各样搜索机制是吧？本质上就是一种多巴胺机制。对，其实人的大脑现在我们弄得越来越清楚了，叫多巴胺。对。但是让我们享受当下的，这个有很多物质哈，那其中比较主要的一种叫内啡肽。然后呢，但是问题在于多巴胺的这个骗局是什么呢？它老是保持在想要，对，想要。但是你看很多东西你一买了，你马上觉得不太想要了，这就多巴胺消失了。这多巴胺促使你想要。比如说他们就说很多企业家，为什么会变成挣了多少钱？甚至他可以不享受他的钱，对他来说粗茶淡饭，他也真是一箪食一瓢饮，他已经被控制了，他就是要那个数字。对，这种人在大脑神经学上来讲，就是追求多巴胺快感。对，这是一种类型，就是他其实是上瘾了，对，他老要这种对一个东西所期待。比如说你有一天走过新开了一个那个，比如说汉堡店。我想吃，这个时候是多巴胺。对，但是你吃了一天，第二天不想去了，因为你不能享受这个当下。对，所以说，就像你说的，他当代社会，他就前面那块肉啊，对，他就总是吊着，因为人从动物以来演化出来的谋生机制，你的大脑就是促使你老就想，其实狗熊掰棒的，要了你就扔，要了你就扔，但这样的话就是被奴役。对，而且更重要是这块肉是高科技的肉。这块肉，它还可以知道你想要它，这一点更重要了，是吧？他现在你看，你现在我因为平时上网少，但是比如我偶尔我哪天看看这个二手房，很快就有房产公司给我打电话了，他就知道我开了二手房了，对吧？我想那到底是我获得了自由，还是我完全被他们这个电脑这个东西就捆绑了，是吧？他马上来通过你，然后你的电脑上，你这样一看这个我因为平时也不看百度。它就出现大量跟这个有关系的信息了，所以我说这块肉已经不是原来那个被动的肉了，这个肉是个主动的肉，这个肉是高科技含量，它可以知道你在想什么，它进一步的诱惑你，使你不得不。所以现在看来啊，就大概只有这个大脑是不是前额叶这一块大脑皮层，这个就是说。这个哲学思维，对，可能有助于还是个那个管理你的这个多巴胺，对，让你别完全那么生物的，对，摆脱这块肉，是吧？或者至少在有限度的范围内。你看，就说比如说我原来那生存都有困难的时候，确实就是啊。确实顾不上想别的。对，您先活着吧，是活着就想活得更好点房子再大一点，对吧？有个车呀，什么都能好一点。但是呢，好到一定程度，我估计呼兰可能你可能还没到这个岁数，到一定程度确实是会产生一个，就是说，哎呦，觉着还能不能挣钱？钱是挣不完的，还能，但是还是要去做一些不想干的事儿。这个或者说，即便是想干的事儿，超量的去干，也会变得不想干了。对，到这个时候，对，其实是哲学让我明白人生为了什么啊？比如说，我觉得那个话说的那就是哲学家呀，就是死了之后都占那么大块地儿。对。花出去的钱才是你的人生啊！是啊，当然我不是鼓励大家这个高消费啊，但是我的意思就是说，你开始想想这个内啡肽，是对，我该怎么安享一些？对，我的这个，对吧？哎，你会到达那么一个坎儿，那个坎儿上能够阻止你一直往前掉那块肉的，可能是哲学。你觉得是？我觉得现在不知道赵云老师怎么想，我就觉得哲学的进步速度没有科技的进步速度快，就有点跟不上。猫头鹰头发都白了。对，自从19世纪末黑格尔时代以后，19世纪中期以后，他几乎就像罗素说的，他在科学和神学两者之间遭到了双方的攻击。呼兰，你觉得我就是在努力事业等这些整个这些过程中，你觉得疲惫吗？你有想过休息一下吗？或者放空，就什么都不干？我偶尔会害怕，我就觉得我现在能干，我就再多干干，因为整个这个时代啊，包括环境的不确定性，就不给我这个安全感。我觉得如果过了几年，大家不喜欢看你在这边说了，那你再努力也没用了。那我还不如这2年努力啊，就把想说的说了，想把想表达的表达了。其实会有这种不安全感的。
哦，你不像我这个哈，反正已经过气了，再想干也没机会了。咱们学哲学，所以这你看，人生不同阶段，对，想的，所以迷恋完了猫头鹰，只有在黄昏的时候才起飞。你还没到黄昏呢。但是你说这个哲学现在困境，我最近呢，倒是跟好几位物理学家聊天啊，我又觉得呢，对，他们反而谈到一个问题，也离不开哲学。对，比如说呢，对，平行宇宙理论，假说，对，那么就是说，列出了，我看了一本书，它列出了10种平行宇宙。但我觉得物理学家也是精算师，对，就是科学家真的是精算，他们考虑到任何一种可能性。比如他说有一个教授有一天上课的时候突然想，他说当我们考虑了种种平行宇宙的时候，我们有没有考虑到一种就是什么都没有呢？就 nothing， 对 ，nothing and nothing， 就是什么都没有。对，数学上的零，对，是不是一个存在呢？对，是这个其实就是哲学。对，其实我是问过研究这个量子理论的教授的，我说我就有个想法，是我是不是机器生成出来的？就是你们都是 NPC， 就这个世界就是我的世界，对，但有可能是另外有其他人的个人的世界。说我解释不了这个事情啊，他说有可能。是，确实，对，就非常厉害的物理教授说解释不了。因为说实话，我们要是从这个自然世界来看，这个自然世界本身就是按照我们今天最科学的理论啊，比如说宇宙大爆炸理论这样一种假说，是吧？就是说从137亿多年以前，砰的一下从一个原始的起点开始爆炸，然后膨胀、红移，然后衍生我们这一切里边都充满了某种非常奇妙的东西，对，是吧？就它为什么会是要进化？为什么从低级到高级，从简单到复杂，从无生命到有生命，从无机物到有机物，它这里面有个程序在里面的，是吧？当然，我们作为我们是后来137亿多年以后出现的这样一个生物，我们觉得它就是自然，它就是应该这样嘛。其实这恰恰是一种最不讲道理的说法，是吧？就是说它是这样的，所以它就应该这样。其实它为什么这样，这才是最有的。所以很多一流的科学家，他要考虑这个为什么，就像牛顿一样的。牛顿不仅发现世界受万有引力、受这个三大定律的这个影响，他还要考虑为什么世界会有三大定律，为什么会有万有引力。他认为这个东西只能，当然他是从他那个宗教背景，是只能用上帝来解释，对吧？同样，现在也有一种叫智能设计论，就是说可能有一个完全超出我们想象的一个。我们人没法想，因为我们的想象能力是有限的。就像我们这个杯子，我们的理性就是杯子，但是我们这个杯子装不下大海的，是吧？所以你这个杯子你怎么装大海，你就只能装了一杯。所以就像我们也没法想象那个更高的东西是什么东西。也许这一切东西都是首先已经编好的程序。这就是他这个想法，程序员，对程序，但只不过我们不认识这个程序员，程序员就是那抬球杆，对，抬球杆，但他不是抬球杆，他是那个操纵抬球杆的人，操纵抬球杆的人。然后你发现这个 G 是9.8，这可能就是一个游戏的设置，就跟我们玩游戏也是一样，所有你算出来的这些物理系数，可能就是人家一个设置。真是这个，它确实很奇妙，你不思考就罢了。那你要这样，你还忙活什么呢？是啊，就是那我还能做啥呢？如果是一个游戏里的人物，我就忙嘛。那我还能，否则我还能再做其他的。那要就我就违反了，干嘛呢？我还按照你给我大脑设定的程序，这就是哲学的意义了。哲学意义就是你在主观上、精神上你可以超越它，但是这并不妨碍你在客观上还是按部就班的追寻你自己的。那我怕的是，它万一又不是个游戏呢？对，跟我们说2012是世界末日，很多人那说是啊，世界末日我就躺平，我就得了嘛。那万一不是呢？过了那一天你怎么办？这小视频，对，那是。对，子超刚才想插话，对那个物理它不是 physics 吗？哲学或者形而上学叫 metaphysics，meta 就是超过物理，超过的。就是说，我觉得物理的或者说这些宇宙这些观念，最后的尽头都是哲学观念。所以亚里士多德也写过物理学的书嘛。对，他是这样。当年这个 metaphysics 它主要是为希腊语，他是当年亚里士多德这个人百科全书，他什么都研究，天上地下没有他不知道的，对吧？所以他不仅只有我们说狭义的哲学，他也有物理学，他有伦理学，有政治学，有什么美学叫诗学，这些东西他都搞，对吧？但是呢，他有一块最重要的，他自己把它叫第一哲学。当时他的弟子们在整理编撰他的思想的时候就发现这一部分又不能放到物理学，又不能放到伦理学，也不能放到政治学，什么都不能放，但是又是最重要的。亚里士多德本人最强调的，最重要，把它叫第一哲学，所以就当时把它编在物理学后面，临时编了一卷，
起了个权宜之计的名字，叫 metaphysical， 就是在物理学后边，它编在后边了嘛。倒是我们中文把它翻译为叫形而上学，翻译的特别准，特别精准。为什么呢？他就是研究那个最看不见摸不着的东西的，那个叫形而上，就道德。就我看说到根儿上啊，还是这个柏拉图不是讲嘛，说哲学起源于经义。这亚里士多德说的，亚里士多德不是柏拉图，亚里士多德说哲学起源于一种经义。对，你觉不觉得我们每个人从小孩的时候开始，你就对一切感到惊讶、惊奇？为什么是这样子的？为什么会死？为什么就是宇宙的边儿在哪儿？对吧？其实就这个经义，而这个经义呢，是以咱们所了解的动物绝对不可能产生的。对。我最近看看这个马斯洛的这个心理学，马斯洛其实我发现他也有一种哲学观点，对，他就说啊，现在科学太多的把人当成动物研究了，包括我们刚才说的什么多巴胺呢、内啡肽，这脑神经好像人就是动物。他觉得人就是吃穿用住。然后产生了对安全感的需要，下一个层次你要求被尊重，要求被尊重完了之后呢，你就要求自我实现，最后这个自我实现，最后我要探索宇宙，最后我要作诗，我要自我表达。他就说，这个人可能不是科学现在所发现的那么简单，对，这就是哲学的部分。他认为人是万物之灵，是，不可能这么简单。你为什么要寻求？这个世界的这惊叹，对，哎呦这么美，我们死后会怎样？是，他认为我们还没有发现，对，人可能还有很高的那么一个，就你说的形而上的部分，对，也许是真的存在的，真应该存在。其实人就是既是个物，他又是个神，对吧？但是我们现在科学技术发展越来越把人当这个物，当这个动物，对吧？就是个动物生老病死。是吧？吃喝专注这样一个动物，但是实际上人是有这个神性的，而哲学可能恰恰就是我们心中的这样一种对神性的一种缅怀、一种追忆而已。80年代有个诗人叫顾城，他就是说，他说人可以生如蚁而美如神。对。就说我们这活得像个小蚂蚁一样，对，但是我们有哲学，是啊，对，是吧？我们可以美如神，我们可以变猫头鹰，对，我们虽然是黄昏时候起飞，但是现在夜生活年轻人也很需要，是不是？谢谢，对，所以这个呼兰子超啊。